欧盟对中国电动汽车加征关税正式实施，中欧汽车领域的竞争进入白热化。但欧盟并非中国电动汽车远销海外的终点，面对欧美国家的围堵，中国电动汽车已经准备绕道，开辟出新战场。欧盟的关税无法限制中国电动汽车在全球市场上的攻势。马斯克曾说，如果没有贸易壁垒，中国电动汽车将摧毁全球大多数竞争对手。当时被欧美政客嗤之以鼻，因为欧美人的心态一直都是高高在上的，在他们看来，中国电动汽车的竞争力一定是因为劳动力便宜才能把价格做到最低。欧美人在技术上从未正眼瞧过我们，所以仅次于大众的欧洲第二大车企斯泰兰蒂斯 CEO 就公开喊话，称只要加征关税保护到位，欧洲仍会牢牢地掌握汽车行业的主导权。殊不知，中国车企坐拥国内最大汽车市场和在新能源领域弯道超车的技术优势，已经实现了产品的完全迭代。这一情况在去年出现了根本性的改变。先是在去年的上海车展上，参展的外国车企被中国电动汽车的各种技术应用震惊到无以复加。9月的慕尼黑车展更成为了中国电动车的主场，一扫其他欧洲车型的风头。德国经济周刊发文惊呼，称慕尼黑车展已经变成中国车展。受到刺激的欧美也加紧了对中国电动汽车的研究。去年9月，瑞银机构在拆解比亚迪汽车后发现，中国电动汽车的技术和成本优势是压倒性的，进一步刺激了欧盟官员。同年，美国汽车咨询公司也对比亚迪海报进行了拆解，并希望找出车中以次充好的地方。结果却没找到任何污点。连番打击之下，欧盟不得不正视中国电动汽车的优势，因为他们不能丢掉占欧盟 GDP 7%、雇佣工人超1000万的汽车行业。欧洲知名媒体 Politico 就发文揭露，指出欧盟内部对加征关税极度恐慌，因为这是他们手中最后一张牌，他们希望能以打促和，迫使中国车企与欧洲车企合资合作。但曾几何时，面对欧美汽车的强大技术优势、市场优势和品牌优势，中国汽车行业卧薪尝胆，将欧美车企请进来，要钱给钱，要地给地，只要求对方在国内合资建厂，方便我们学习先进技术。如今异地而处，惯用鼻孔看人的欧盟官员还以为自己能对中国予取予求。上汽就曾向上级主管部门反映，欧盟委员会正在向其索要电池成分配方、电动汽车生产成本等各种商业数据，明显已经超出对反补贴调查的范围。面对欧盟吃相难看的欧盟，中国车企将如何破局呢？面对来势汹汹的欧盟关税，中国车企并未陷入绝境，究其原因是欧盟已经丢出底牌，中国车企连牌都还没出。时至今日，中国车企至少还有3板斧未出。一板斧是中国电动汽车的技术积累远超欧美，中国企业惯懂韬光养晦的策略，投产一代、实验一代、研发一代是中国企业的常态。也就是说，目前出口欧美的车型仅是在国内市场经过验证、技术成熟和市场认可的产品。而在国内，近日北京市经信局就北京市自动驾驶汽车条例征求意见稿对外征求意见，希望在当地推动无人驾驶汽车落地。在武汉和重庆，无人驾驶出租车已经走上街头。可以说，新能源汽车的下半场智能化在国内已经拉开帷幕。中国车企对欧美车企在智能化方面已经出现代差，仍未向他们进行输出。第二板斧则是对欧盟政客的釜底抽薪。中国车企的强势也引发了欧盟内部的分裂。在本轮加征关税的讨论中，德国就始终坚定反对，原因是德国早已自己把自己绑上了中国车企的战车。其一是德国车企在华销售占自身全部销售的30%，他们害怕中国的对等制裁打击自己的利益。更重要的是，德国车企很早就开始了电动汽车的尝试，但纷纷在技术和生产难关下败下阵来，于是转向与中国车企合作。奔驰与吉利、宝马和长城、大众和小鹏都在新能源领域进行合作，并且成果丰硕。
可以说，制裁中国电动汽车就是制裁德国车企。上文中提到过，呼吁对中国电动汽车加征关税的欧洲第二大车企斯泰兰蒂斯，也在今年转向与领跑汽车展开合作，共同开发电动汽车。面对中国车企在市场、技术等全方位的优势，欧洲车企选择用脚投票，而中国车企还没有运用这些欧洲车企的政治影响力，发起对欧盟的挑战。二板斧仍未丢出，最重要的三板斧，则是中国车企正在拉美、东盟和非洲等国开辟全新市场，墙内开花，墙外香。非洲经济发展落后是不争的事实，许多人始终认为这样的市场潜力有限，但事实真的如此吗？非洲石油化工行业十分落后，过去长期被日系省油车霸占市场，仍然有许多车没法加油，这也促成了非洲国家决心推动新能源车。人民日报报道称，埃及计划投资建设电动汽车充电站和制造厂，埃塞俄比亚政府推出减税政策和补贴措施，鼓励消费者购买电动汽车。南非计划到2035年实现所有新车销售中 25% 为电动汽车。面对非洲蓬勃的电动汽车消费需求，中国车企果断出击。数据显示，2022年在南非一国销量就突破 3.5 万辆，而且这是在充电桩等设施配套不完善的情况下。在今年，卢旺达、肯尼亚和埃塞俄比亚等国纷纷进口中国电动公交车，以替换国内老旧公交车。根据计划，截至2025年，我国将会向非洲出口82万辆汽车，2040年这个数字将会增长到490万。面对如此巨大的市场需求，中国车企纷纷转到非洲。近日，港媒南华早报报道称，比亚迪、吉利汽车、东风汽车、长城汽车和上汽集团都先后进入摩洛哥、南非、卢旺达等非洲国家抢先布局。与此同时，在肯尼亚首都内罗毕等地，来自中国的电动汽车组装装配线也在加速引入。世界不是围绕欧美转动的，广袤的地球容得下中国车企大展拳脚。在本轮关税之后，欧洲政客迫于欧洲车企的反向压力，也必然转向积极拥抱中国电动汽车引领的全新未来。欧盟此次的失利源于对自身技术领先的盲目自信，未经深入研究就断定中国车企优势来源于成本竞争。但技术的发展没有尽头，一时的领先也不能成为永恒的资本。中国车企在出海的同时，也应警惕后发国家弯道超车的可能。继续通过创新研发提升自身竞争力才是长久之策。近年来，中国汽车的崛起在两个领域表现得最为明显，第一个是新能源，第二个就是汽车出口。据中汽协的最新统计数据，在刚过去的5月，中国汽车出口 48.1 万辆，同比增长 23.9%， 而今年前5个月总共出口 230.8 万辆，同比增长 31.3%。不过也必须要看到，随着汽车出口的增加，中国汽车出海的持续走强，遭遇到的阻力也在增加。从5月到6月，已先后有美国、土耳其、欧盟等表示要针对中国的电动汽车增加关税。那么，面对这些新情况，整个中国汽车行业该如何应对？或许增加自己的出海路径是必须要考虑的问题了。汽车出口销量屡创新高。6月14日，记者从中国汽车协会官方获悉，5月汽车出口 48.1 万辆，同比增长 23.9%， 而今年1月至5月，汽车出口 230.8 万辆，同比增长 31.3%， 其中乘用车出口 193.7 万辆，同比增长 32%， 商用车出口 37.2 万辆，同比增长 27.9%。值得一提的是，今年前5个月，新能源车的出口量为 51.9 万辆，同比增长 13.7%。也就是在说，在目前出口车型中，传统燃油车的比重还是比较高的，占了 77.5%， 新能源车的占比为 22.5%。显然，新能源车在国际市场与国内市场之间还是有温差的。在汽车出口的品牌方面，奇瑞以 34.48 万辆的销量继续稳居榜单第1名，
瑞虎7、瑞虎5X、欧盟达以及瑞虎8 4款车型均进入出口车型榜前10名中，其中瑞虎7以 9.31 万辆出口量超越特斯拉 Model 3，位居榜首。此外，奇瑞控股旗下的捷途品牌也位列出口量的第9名，其前5月出口销量为 5.79 万辆。显然，由于常年深耕国际市场，奇瑞汽车在出口方面堪称独树一帜。上汽名爵紧跟奇瑞之后，今年前5个月的累计出口量为 19.84 万辆，其中名爵 CS、名爵5表现不俗，名爵 CS 的销量为 5.37 万辆，名爵5的销量为 4.27 万辆。比亚迪在出口上的发展速度非常快，2年之前它还进入不到出口量前10的品牌的名单中，而如今比亚迪已可以杀入3甲。2024年1月至5月，比亚迪的出口销量为 17.62 万辆，其中宋 Plus 与海鸥最受欢迎，出口销量分别达到 3.91 万辆与 3.16 万辆。吉利汽车以 14.96 万辆的销量排名第4名，特斯拉跌至第5名，出口销量为 13.66 万辆，其中 Model 3表现出色，达 9.02 万辆。另外，长安、长城、哈弗、宝骏、悦达起亚也分别进入前10名榜单中，出口销量分别为 12.13 万辆、11.82 万辆、6.70 万辆和 5.69 万辆。有意思的是，悦达起亚是榜单前10名中唯一的合资品牌，而其在国内市场表现不佳，反而凭借自身在产业链上的优势，成了起亚汽车的一个生产基地。正所谓墙内不香墙外香。欧美加征电动汽车关税，但不用过分担忧。中国汽车出口量快速增加，出海节奏加快，必然冲击全球汽车市场的旧格局。从去年以来，欧美开始鼓吹中国电动汽车威胁论，并陆续挥舞起了关税大棒。率先出手的是美国。2024年5月14日，美国白宫宣布对中国太阳能电池、电动汽车、计算机芯片和医疗产品等一系列商品加征关税，其中将于8月1日起，从中国进口的电动汽车的关税从 25% 提高到 100%。此外，电动汽车锂电池关税税率将从 7.5% 提高到 25%， 电池零部件的关税税率将从 7.5% 提高到 25%。接下来便是最受关注的欧盟，其从去年10月开始正式启动对中国电动车的反补贴调查，而2024年6月12日，欧盟委员会正式发布文件，如无法与中方达成解决方案，将于7月4日开始针对来自中国的电动汽车加征临时关税。根据文件，比亚迪、吉利汽车、上汽集团将分别加征 17.4%、20.0% 和 38.1% 的关税。对参加调查但未被抽样的中国汽车制造商将征收 21% 的关税，未配合调查的中国电动汽车制造商将加征 38.1% 的关税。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在例行记者会上表示，这起反补贴调查是典型的保护主义。欧方以此为由对自中国进口的电动汽车加征关税，违背市场经济原则和国际贸易规则，损害中欧经贸合作和全球汽车产供链稳定，最终也会损害欧洲自身利益。另外，包括德国、匈牙利、挪威等在内的欧洲各国也对加税表示反对，大众、宝马等德系车企也持反对意见。业内人士认为，欧美针对中国汽车的关税大棒声势浩大，但也不用过分担忧。首先，国内车企对于美国市场的风险是有充分认知的。中国电动汽车出口至美国市场的比例很小，2023年咱们的纯电乘用车出口美国仅 1.24 万辆，因此美国加征关税的比例虽然最高，但影响却是最小。其次，欧盟对中国纯电车型的加税比例没有那么高，且欧洲对中国新能源车的需求比较大。像比亚迪的车型，即使加征 17.4% 的关税，依然是有竞争力的。另外，中方也有反制措施的后手，欧盟内部也有反对的声音，中欧双方就加征电动车关税的问题还会再谈，可能还会有变数。出海发展还需要补课。对于中国汽车出海接下来的发展，业内人士普遍认为，不能只停留在简单卖车的阶段，
必须成体系化地走出去。与丰田、大众等国际巨头相比，中国车企的海外业务还处在婴儿期。虽然咱们目前的出口量不小，且增长速度很快，但不能低估出海的难度。业内人士刘先生表示，一方面，传统的汽车强国都会保护自己的汽车产业，咱们的车企只靠高性价比抢市场是不行的，重要的是要到海外建厂，甚至是打造产业链，这是肯定要做的功课。另一方面，中国车企还需要快速补强一些短板，例如跨界合作，协同应对特定领域技术专利诉讼、碳排放壁垒、反倾销民意的贸易保护等挑战，打造覆盖国内外主流市场的产业生态。2024年5月，新能源终端上险渗透率同样首次突破 50%， 达到 50.2%， 再次超过新能源汽车相比于燃油车，已经有了销量优势。事实上，在今年3月份，中国电动汽车百人会论坛上，比亚迪的创始人王传福就预测未来3个月，新能源车渗透率即将突破 50%。王传福的自信，既是对整个行业的敏锐洞察，也是对比亚迪的自信。凭借着技术和品牌优势，比亚迪销量占比节节攀升，3月和4月月销量均在30万辆以上。根据3月份乘联会数据，比亚迪一家销量约占到3月份新能源汽车总销量的 36.7%。比亚迪庞大的市占率也体现在细分市场的排名上。根据懂车帝数据显示，在排名前10的畅销车里，比亚迪一共占据了7个名额。那么问题来了，为何王传福的神预言能提前成真？为何新能源汽车发展在10年里如此迅速？固然，中国新能源车市场的快速成长离不开政策的东风，然而打铁仍需自身硬，归根结底，还是需要自身技术够强。从产品力方面来看，经过多年的技术沉淀，新能源车在技术和驾车体验方面，已经形成了对燃油车的降维打击。不少新能源车主反馈，燃油车在动力、能耗、静谧性以及智能化等方面难以与新能源汽车媲美，二者之间存在明显的技术代差。特别是在混动领域，随着比亚迪的 DMI 超级混动技术的大范围应用，凭借快省净顺率以及短途通勤用电、长途出行用油等鲜明的产品特征，迎来了混动市场和混动技术的大爆发。如今越来越厂家加入到混动领域，很大程度上推进了新能源渗透率的急速增长。数据显示，2023年插混车型的上险数同比增速高达 84.69%。从消费者层面来说，消费者之所以选择新能源汽车，除了在产品体验方面更具有优势之外，成本也是重要因素。要知道，新能源车并不是什么新鲜的事物，早在100多年，世界上第一辆可用的电动汽车出现了，比内燃机汽车出现的还要早。但为什么接下来的100年依旧是油车领导世界？除了技术成熟度之外，另一方面就是成本优势。如今，特别是比亚迪推出了 7.98 万元秦 Plus 荣耀版，从价格上也狠狠背刺了一把燃油车，可油可电，还不需要购置税，用成本比油车更低，燃油车自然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技术的成长，价格的走低，也让消费者对新能源的接受程度越来越高。这不仅仅体现在新能源渗透率的不断攀升，比亚迪等自主车企销量狂飙式增长，同时还有对国内新能源车企的品牌认可度越来越高。我们可以看到近些年来，传统车企中如吉利、极氪、新势力中魏小李等等，这些中高端的中国新能源品牌都取得不错的市场成绩，特别是比亚迪仰望更是率先了打破了100万国产车的桎梏，月均1000多台的销量不输这些传统豪华贵族。而换在10年前的燃油车时代，别说谁会愿意花100多万买台国产车，就是有20-30万的预算，更多的也是看合资品牌，而非国产车。这恰恰也说明，在消费意识上，用户对新能源车心理认知度逐渐攀升。当新能源渗透率突破 50% 之后，中国车市也开始发生了攻守易形的转变。过去是燃油车的天下，而今
新能源车凭借技术和成本优势，正在逐渐取代燃油车。于是，关于燃油车是否会被新能源车取代，也成为了行业争论的话题。在电锯小编看来，新能源车成为市场主流是现实，也是未来，而燃油车被完全取代，至少短期内并不可能。比如在一些特定情况下，如穿越沙漠、极限越野等等，油车依旧比电动车更加靠谱。中国新能源渗透率超 50%， 也意味着中国车企借助新能源赛道，成功实现了弯道超车。相较之下，合资品牌在国内的日子似乎越来越不好过。乘联会数据显示，今年4月份，日系乘用车在华市占率跌至 15.2%， 创下了自2013年以来的新低。而头部合资品牌尚且如此，二线合资更是腰斩式下跌，甚至有些小众的合资品牌已经被卷入了批量关停潮，包括雷诺、铃木、DS、讴歌、菲克、三菱等，陆续退出中国市场。合资品牌的失利，归根结底还是电动化转型效率太过缓慢，没有踩到新能源的风口。相较之下，大众因为积极转型电动化，并没有因此丢失市场，甚至还吃到了电动化的红利。以上汽大众为例，其1至4月累计销量达34万辆，同比增长 8.1%。毫无疑问，随着新能源技术不断升级，成本不断降低，充电设施不断完善，以及消费者固有消费心智的改变，新能源渗透率突破 50% 只是个新起点，接下来势必还会持续攀升。如果某些合资品牌再不积极转型，恐怕在国内市场的好日子真的要到头了。余承东想再造一个黑马。2024开年第一周，在新势力周销量榜单中，问界以 0.59 万辆的交付量首次超过了理想的 0.43 万辆，登顶冠军。余承东称，不出所料，问界的销量持续攀升。截至2024年2月25日，问界品牌斩获 4.98 万辆销量，超越理想汽车的 4.74 万辆，再次摘得中国新势力品牌销冠。从家用 SUV 细分市场来看，二者的比拼进入焦灼状态。问界继改款车型新 M7 打响翻身仗后， M9 于春节前启动交付，正面迎战理想 L789 阵营。这台被余承东称作1000万以内最好的 SUV， 承载着问界冲击中高端市场的希望。问界 M9 能否助力问界实现2024的目标？北京金源新燕莎 Mall 的 iTO 问界体验中心，问界 M9 摆在一进门最显眼的位置，来往的大部分消费者选择尝鲜试乘试驾。原本是问界 M7 卖得好， M9 一到店就变成 M9 卖得最好。我们店这个月卖了60多辆问界的车，其中40多辆都是问界 M9。问界 M9 作为当前含华量最高的车型，搭载了 HarmonyOS、4智能座舱、华为图灵底盘、华为巨晶800伏高压电池平台等华为智能汽车全站技术解决方案，于2023年12月上市，共推出增程和纯电在内的6款车型，价格区间 46.98 至 56.98 万元。2024刚开年，车市价格战熊熊燃烧，由比亚迪掀起，从局部竞争扩大至全面大战。问界 M9 趁势加入战场，推出5万元的限时促销政策，包括本品增换购尾款减免2万元的补贴，像是针对问界 M5 老车主量身定做。降价带来的反响很快。汽车咖啡馆走访了北京富力广场店的鸿蒙智行超级体验中心，销售端工作人员透露，当前大定用户更偏好高端智驾版本。虽然价格提到50万元以上，但一分价钱一分货，问界 M9 的智能驾驶、鸿蒙系统等高科技都是对手遥不可及的。至于优惠政策持续多久，工作人员则表示，过几天就知道了，现在竞争激烈，新政策推出很快，华为的产品都是越卖越贵。以智驾技术和品牌力为噱头，问界 M9 积极造势，尚未大规模批量交付，问界 M9 就被高调地搬上了全国人民都在看的春晚，通过华为智能体验门店出现在分会场的镜头，宣传语是中国新能源汽车的里程碑代表。
余承东也努力带货，大年初3发文称，从安徽老家开问界 M9 回深圳，全程一路智能驾驶，感觉完全没事干，很轻松，甚至由于没有及时接管方向盘，导致2次被罚关闭智能驾驶。凡尔赛的表示，法规又滞后技术发展了，应该在 DMS 摄像头驾驶员监控系统的缩写判断驾驶员未睡觉就可脱手。问界新 M7 作为改款车型，火爆的最直接原因是增配减价，在原有基础上对车辆增加了5座版本华为 X 2.0 智驾系统等，改款升级投入超5亿元，但价格却下降了3万。价格战掀桌子的情形下，问界 M9 想要持续领先，除了价格刺激外，新 M7 给品牌带来了哪些启示？首先是汽车智能化不能掉队。当初的问界 M5 遇高温停摆、碰撞断轴问题引发轩然大波，问界 M7 驾驶侧 25% 偏置碰撞中发生 A 柱变形，也引起消费者对车辆安全的争议以及二手车市场残值。问界 M7 起死回生，体现出消费者对车辆安全性和高阶智驾辅助系统的看重。新 M7 上市60天累计大订10万辆，智驾版本占比高达 60%， 城区智驾包选装率 75%。问界 M9 面临的是比新 M7 更加白热化的市场。2月26日，问界官方发布关于问界 M9 开启规模交付的公告，公布了部分软件功能的预计推送时间。其次是产品布局上的完善。华为终端 BG 智选车业务部总裁汪延民曾透露，当时理想 L9 还没出来，赛力斯就买来宝马 X7、GLS 等大型 SUV 天花板车型。问界 M9 没有真的想要对标谁，而是要做到智能化领先一代。2024年是理想汽车的产品大年，作为问界 M9 直接竞品的理想 L9， 在全尺寸 SUV 市场实力稳定，中大型 SUV 新车理想 L6 也进行了预热。到年末，理想汽车的产品线将包含4款增程、4款纯电，共8款车型，构成极具竞争力的产品组合。CEO 理想表示，面向2024年，理想汽车将冲刺80万辆年销量目标。问界新 M7 强悍的产品实力敲打了友商，也暴露出品牌的问题。据问界方面透露，2024年下半年将推出全新 SUV 车型问界 M8， 定位介于 M7 和 M9 之间。问界的销量支柱 M7 将于2024年第2季度进行小改款，同时期 M5 的改款也在推进中，将于上半年的北京车展发布。最后是对供应链的把控。随着问界新 M7 一炮而红，问界 M9 趁胜追击，压力给到生产交付端。生产方面，2月5日，问界 M9 在位于重庆的全新赛力斯汽车超级工厂正式投产。赛力斯承诺将从内部到外部，从供应链到生产制造，力保高质量交付。渠道方面，问界的渠道能力远超很多新势力，甚至传统车企。随着华为智选车模式更名为鸿蒙智行，华为正在扩展独立的鸿蒙智行门店。到2024年，新建的鸿蒙智行门店将达到800余家，2025年冲击1000家。鸿蒙智行还同时面向全国78座城市开放加盟交付一体化用户中心。值得注意的是，牵手华为智选车的2月29日，赛力斯股价再次涨停，达成本月第5次涨停，自2月6日以来，累计涨幅达到 56.74%。智能汽车解决方案要与伙伴共同努力，将技术优势转化为商业成功。华为也在2024年新年致辞中针对汽车业务做出了展望。前有智界、问界，后有享界和傲界，华为4界将在2024年内完成集结。问界 M9 能否接过新 M7 的接力棒，复制又一个爆款车型？这不仅对问界销量端影响重大，也是对华为智选车模式的一次关键探索。2024年1至5月我国汽车出口数据披露，汽车出口总量达245万辆，同比增长约 26%。由于出口目的地国家的政治经济情况变换，对中国汽车的需求量也随之变化。比如巴西，今年1至5月我国对其出口汽车近16万辆，
位列中国汽车出口第2大单一市场，同比增长640%。网络图片。下面简要分析2024年1至5月我国汽车出口情况。2024年1至5月我国汽车出口6大区域情况。按地理位置把全球汽车市场划分为欧洲、亚洲、北美、南美、大洋洲、非洲6大块。2024年1至5月我国向他们出口汽车总量分别为：亚洲84万辆，4舍5入，下同；欧洲83万辆，北美28万辆，南美27.6万辆，非洲13万辆，大洋洲9万辆。自制表可以看出，我国汽车出口大买家主要分布在欧洲、亚洲和北美，其中北美市场主要是美国、墨西哥，其中很大部分为通用等汽车公司过水墨西哥后再进入美国市场。因应美国对从进口中国高额征税采取的对策，2024年1至5月6大板块市场份额占比如下：亚洲 34.4%， 欧洲 33.8%， 北美 11.4%， 南美 11.3%， 非洲 5.4%， 大洋洲 3.7%。自制表2024年1至5月欧洲、大洋洲板块市场份额同比有所下降，而亚洲、南美和非洲同比有所增长。2024年1至5我国汽车出口前10国家。2024年1至5月我国汽车出口前10国家分别为：俄罗斯37万辆，4舍5入，下同；墨西哥19万辆，巴西16万辆，比利时12万辆，阿联酋11万辆，英国10万辆，沙特9.3万辆，澳大利亚8.1万辆，菲律宾6.4万辆，土耳其6.2万辆。自制表俄罗斯继续保持我国出口第1大市场，此种形势只能衷心地说声谢谢乌克兰。今年以来，在巴西市场，中国各品牌表现不错，特别是比亚迪。新能源冲击猛烈。2024年1至5月出口增量前5国家与出口减少量前5国家。2024年1至5月我国汽车同比出口增量前5国家分别是：巴西 13.8万辆，俄罗斯8万8千辆，阿联酋5万5千辆，土耳其3万4千辆，墨西哥3万3千辆。2024年1至5月我国汽车同比出口减量前5国家分别是：澳大利亚减少1万9千辆，西班牙减少1万7千辆，以色列减少1万4千辆，泰国减少1万1千辆，厄瓜多尔减少1万辆。1至5月份对法国出口汽车仅9100辆，同比减少34%。自制表由于我国汽车出口猛烈，特别是新能源汽车，欧洲国家已无力抗衡，开始市场保护措施，7月份将对中国汽车加税，所幸中国已对欧洲反制，博弈进行中。7月份之后，中国汽车出口走势将怎样？拭目以待。许多人应该还记得这样一件事：当年特朗普挑起中美贸易战后，决定参加2020年美国总统大选的拜登，还义正辞严地批评特朗普对中国加征关税的行为，声称这样的行为完全错误，付出代价的是美国农民和工人。然而到了现在，拜登却自己打自己的脸，开始对中国电动汽车、太阳能等产品加征关税了。2023年的时候，马斯克还计划把在中国上海生产的 Model Y 汽车送往北美销售。根据特斯拉 Model Y 在中国26万人民币的售价，出口会降低13%的增值税，而出口到加拿大、美国，关税和消费税总额加起来也没有13%的增值税多，就算加上单台运往北美1000元的运费，价格依然相比美国工厂生产的特斯拉有明显优势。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拜登政府宁愿打自己的脸，连累特斯拉，也要发动一场针对电动汽车的贸易战？而这一切的起因就要追溯到很久之前西方鼓吹的环保与碳中和了。中国人观念里的环保是植树造林、节约能源、减少有害垃圾的排放，而西方的虚伪环保却是政治化、殖民化与极端化。西方将环境保护当成了一项政治正确，各种环保组织经常做出极端行为来宣传环保，并且利用环保来对第三世界国家实施道德绑架。比如所谓的减排与碳中和概念，欧美国家当年提出2025到2023年实现碳中和目标，
企图以这种方式来限制其他国家的发展。因为任何一个国家想发展工业、搞基建，都需要消耗大量的能源，比如庞大的电能。结果，西方现在提出碳中和了，以后发电不让用石油和煤炭，要用所谓的清洁能源来发电，比如风电、水电、太阳能。可发展风电、水电、太阳能会受到地理环境、气候条件的影响，这就导致大部分国家都无法为本国的发展提供足够的电能，就等于国家的发展上限被限制死了。而西方呢，早从工业革命就开始起步，他们各方面发展早就遥遥领先了，只需要利用碳中和限制住其他国家的发展，自己就能永远保持领先。为此，西方没少用环保牌来攻击中国，他们炒作 PM2.5 指数，鼓动诸如柴静这样的公知在国内带节奏，其根本目的就是向中国施压，要求我们接受西方苛刻的碳排放指标。中国作为一个14亿人口大国，哪怕人均碳排放量比西方少，也很容易因为人口基数太大，导致碳排放总额远超西方国家。而西方却不想以人均碳排放量来制定每个国家的碳排放限额，而是想以经济、工业发展等综合因素来计算每个国家的碳排放限额，这就对中国非常不利了。西方减排变成口号，只有中国做到了。为了完成能源绿色低碳转型的目标，中国大力发展可再生能源发电装机，推广电动汽车，并且为了帮助其他国家完成能源转型，开始大量出口太阳能、电动汽车。而这就让西方变得非常尴尬了，自己搭起来的环保大舞台，结果成了中国的表演场了。而西方呢？2023年，英国政府宣布把禁止销售新汽油和柴油汽车的禁令推迟5年实施，大幅度放缓淘汰燃气锅炉的计划，不会以让英国人民破产的方式来拯救地球。瑞典政府则削减汽油和柴油税，使2024年的二氧化碳排放量增加约35万吨，2025年增加约49万吨。正如丁仲礼院士当年预言的那样，西方不会减排，他们就是在放空炮。更关键的是，西方就算不认真减排，也打算借着减排的噱头，向其他国家倾销他们的新能源产品，比如电动汽车、太阳能组件。结果西方却发现中国又一次走在了前面，中国的新能源产品在价格方面有明显优势，所谓的减排观念完全变成帮中国做宣传了。2023年，当一众中国电动汽车亮相德国慕尼黑车展的时候，整个西方倒吸一口凉气，因为中国的电动汽车不仅技术先进，价格也远低于西方同类产品。许多欧洲车企推出的概念车都没有中国现款电动汽车先进。慕尼黑车展一结束，西方就开始炒作中国电动汽车威胁论，东道主德国总理舒尔茨大笔一挥，下令给德国车企批1000多亿欧元的经费，帮助德国车企追赶中国电动汽车。而美国也开始从技术安全、倾销角度炒作中国电动汽车的威胁，希望拉拢其他国家联合抵制中国电动汽车。所以从2024年，美国政府宣传的重点变成了中国产能过剩。拜登政府不惜连累特斯拉，也要针对中国的新能源产品制造贸易壁垒。电动汽车其实只是中国全球能源互联网布局的组成部分。美国真正害怕的不是中国利用电动汽车占据海外市场，毕竟美国自己胃口再大，也无法独吞全球市场。美国真正担心的是，中国的全球能源互联网一旦成功铺开，那么与石油贸易绑定的美元霸权乃至西方的国际影响力、话语权都将被中国完全盖过。到那时，西方只能接受东升西降的事实。中国的特高压全面铺开，美国只能认输。如果说工业革命的时期的煤炭促成了英国成为日不落帝国，利用美元绑定石油贸易，帮助美国独霸全球，那么电能则很可能成为中国在21世纪崛起的关键助力。虽然电很早之前就被发明出来了，但是在过去很长时间里都存在一个输送难题。电流虽然可以利用电线进行传导，但是过程中会不断损耗，因此一个地区所发出的电能只能用于满足周边地区使用，
使用电线进行远距离电力传输的成本与能源效率，远不如直接运送煤炭和石油到外地发电。而中国虽然是一个大国，但是想要实现能源自主，却面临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中国的石油储量非常有限。毕竟石油这种东西属于老天爷赏饭吃，有些地方就是开采不出石油，那你只能老老实实从其他国家那里去买。而石油的最主要用途就是作为各种机械的燃料以及发电。中国发展电动汽车就是要降低社会对于石油的依赖，而使用风能、水能、太阳能发电来替代石油、燃煤发电，就需要解决一个问题：电力转移。比如甘肃、新疆、云南都是风能、太阳能、水能发电的大户，但是却存在发电能力远大于本省用电能力的问题。由于当地的电多到用不完，甘肃许多的风电场只能停转，仅2014年就造成电力损失超1000亿度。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中国经过数十年的努力，成功开发出了特高压技术。2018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出加快 5G 商用步伐，加强人工智能、工业互联网、物联网等新型基础设施建设，新基建的概念由此产生，其中包括7大领域：5G 基建、特高压、城际高速铁路和城市轨道交通、新能源汽车充电桩、大数据中心、人工智能、工业互联网。其中6项普通人的生活中都已经开始接触到，唯独这个特高压，大部分国人的感受都不明显。5000公里是什么概念呢？要知道，过去每年甘肃省浪费的风电，差不多相当于三峡大坝1年的发电量。而特高压一旦全面在中国铺开，甘肃的风电、新疆的太阳能、云南的水电都可以直接输送到全国任意地区。更恐怖的是，有了特高压，中国的可再生能源电不仅能够覆盖全国范围，还能覆盖整个东亚、东南亚、南亚、中亚、俄罗斯、阿富汗，甚至大半个中东。一条特高压线就能输送整个葛洲坝的发电量。有了这项技术，至少在中国方圆5000公里范围内，人类将彻底告别电力资源不平均的问题。南亚、东南亚这些缺电地区都需要中国的特高压技术。试想一下，有了中国的特高压，周边国家就不需要为发电而操心了，因为特高压输送过去的电价要比当地电厂发出来的落地电价还便宜。那么至少在亚洲、中东地区，就形成了以中国为中心的全球能源互联网。过去是美元与石油绑定，将来就是人民币与电绑定。大家都开始在能源方面依赖中国，那谁还看西方的脸色？大家都不缺电了，中国的电动汽车当然要卖到全球了。所以美国现在害怕的并不是中国的电动汽车，而是害怕中国能源转型的决心。从2020年开始，中央政治局常务委员会就提出加快新基建建设速度，中国的电动汽车发展也顺势进入了高速期。所以特朗普时期没有打压中国的新能源产品，到了拜登时期，美国开始怕了，开始想方设法对中国的各种新能源产品进行妖魔化宣传。所谓的产能过剩，针对的并不单是中国的电动汽车、太阳能，还有将来中国对外输出的特高压基建。因为美国非常清楚，一旦中国的特高压大网在全世界全面铺开，全世界真就围绕中国形成命运共同体了。到时候谁还认美国当老大？假如美国想使用武力阻止中国推广特高压，那非常抱歉，解放军这些年手里也多了不少新式武器。美国不想体面的话，那解放军就帮美国体面。最后哪怕美国手里有再多的石油和天然气，各国也会优先选择中国的清洁电能。没错，广州又被重庆超了。这一次是汽车总产量。统计局最新公布的数据显示，今年1至5月，广州汽车产量 94.73 万辆，而重庆是 99.71 万辆，反超广州成为全国第一。要知道，在此之前，广州已经连续5年蝉联中国汽车第一城。什么原因？其实这并不是重庆首次成为第一。曾经在2000年后，凭借长安铃木、福特、马自达等合资品牌，重庆汽车一度步入黄金年代。
正好是10年前，也就是2014年，重庆汽车产量达到262.89万辆，全国第一。但在2016年后，重庆汽车却陷入了长达数年的低迷，长期走的求量不求质路线，在消费升级的趋势下逐渐被市场抛弃，本地车企纷纷破产重组，合资品牌也败退。当时重庆汽车产量2年间就从299.82万辆跌到138.2万辆，跌至汽车产量第70%。但重庆毕竟有底子，后来重庆开始发力产业转型，引导整个产业往新能源和智能网联方向升级。2个比较有代表性的案例，一个是长安汽车，在痛失自主品牌销量一哥地位后，一度陷入亏损窘境。励志转型之后，长安先后布局深蓝、阿维塔、启源3大新能源品牌。另一个是当时还没更名赛力斯的小康汽车，它和华为达成合作，采用智选车模式为华为造车。然后重庆又慢慢冲回来了，重庆汽车也在去年重返全国第2。步入2024年，重庆汽车还挺稳。1至5月，重庆汽车产量99.71万辆，约占去年全年产量的43%，算是正常节奏。但是广州没守住，1至5月，广州汽车产量94.73万辆，只有去年全年产量的不到30%，自然就开始掉队了。问题出在哪里？作为广州汽车的带头大哥，今年前5月，广汽集团的销量是这样的，只产了68.91万辆，同比下滑28.62%，连曾经的广汽新能源之光广汽埃安也没能守住，前5月产量10.89万辆，同比下滑36.45%。传统车企不行，新势力呢？广州的造车新势力小鹏，今年前5月只卖了4.14万辆，只抵得上赛力斯的零头。事实上，趋势已经很明显，未来城市之间的汽车产业战必定是新能源汽车之战。最近这几年，新能源汽车销量节节攀升，蚕食的都是燃油车的份额。一声叹息，看2023年新能源汽车产量前10城市，身为中国汽车第1城的广州，却只能排到第7。深圳有比亚迪，上海有特斯拉和上汽，西安有比亚迪和吉利，合肥有蔚来和大众，常州有理想，广州是有广汽埃安和小鹏，但这2个不太能打，还需要加油。再这样下去，全年会被重庆超越吗？可能性还蛮大的。问界学会套娃造车之后，车主们是最兴奋的。最近问界 M8 的谍照又曝光了，不过这次没那么多车衣了，整体效果看起来其实和有几分相似，无论从整体设计还是整体的造型和尺寸，都比较像。结合北京车展上带来的平台问界 M9 同款，所以极有可能问界 M8 这台车依旧会用上这个平台来造。那么3电系统上包括电池、增程器以及电机等，可能都会有一定的重叠。当然，如果是消费者的话，可能最期待的事情是，这台问界 M8 可以和问界 M9 的尺寸差不多，可以略小一些，然后3电系统上尤其是纯电和综合续航的变化不大，然后价格还能再便宜一些，来到36万左右起售的级别。那么这台问界 M8 真能满足消费者的一些期待吗？问界最新的平台就是车展上展出过的魔方平台，而这个整车平台的第1台车就是问界 M9。模块化平台的好处就是一个平台可以覆盖特别多的产品，抛开和目前还没有使用魔方平台之后，问界 M8 将会是用上这个平台的第2台车。其实这台问界 M8 最主要看的还是增程版本也会有纯电版本。2个理由，首先是价格肯定会比纯电版本低，其次这种没有续航焦虑的产品依旧是现在消费者们更愿意接受的产品，例如理想 L 系列的家用 SUV 产品。那么增程系统依旧还会是 1.5T 那套吗？问界 M9 那套第4代增程平台依旧会出现，依旧是 H15RT 那套 1.5T 发动机，热效率 41%， 最大功率112千瓦。感觉这套系统
是不会被轻易拿掉或者启用新的发动机系统的，主打一个稳定，而且热效率相对来说不算高，换一套热效率突破41%的增程器，研发成本、采购成本会双增长，不划算。如果在不更换增程器的前提下，它的发电量仍然是 1L 汽油发电 3.2 千瓦时左右。再结合车型尺寸，它会比问界 M7 更大，但小于问界 M9， 车长大概 5.1 米左右，轴距3米左右，所以整车的重量会更接近问界 M9 的表现。那么这么一来 ，60L 和 65L 的油箱，显然后者的适配度更高。同时，40千瓦时电池包或者42千瓦时电池包来看，同样也是后者的适用性更好。而更大的电池包，也就意味着这台车的纯电续航能力更好，同时综合行驶里程会更长。如果按这台车最后的整备质量能比问界 M9 减轻100千克来计算的话，那它最终的百公里电耗最多可能降低 0.6 千瓦时。而目前问界 M9 增程版的电耗是 23.4 千瓦时每100千米，减去 0.6 千瓦时的话，问界 M8 的电耗可能会来到 22.8 千瓦时每100千米左右。那么这台车的纯电续航里程大概是可以来到200千米左右， WLTC 工况大概是减重100千克增加10千米左右的纯电续航，而且还是在电池包容量不变的前提下。其实也可能是这种情况，是能耗降低，然后电池包缩小，依旧维持190千米纯电续航的能力。但个人感觉，为了更长的综合续航里程，不会这么做。42和52千瓦时的两种电池包，很大概率还会出现在这台车上，然后综合续航里程会比问界 M9 多个100至200千米，毕竟油箱加电池包容量可能都不变。但车更轻了，对整体电耗会有非常明显的提升。这台车显然依旧是家用属性，所以我们除了对3电系统的应用之外，好奇的第二个点就是这台车的底盘硬件使用的够不够格，也就是说它坐起来能不能带来舒适的质感体验。这也是在硬件领域，这款潜在的新车值得讨论的产品点。参考两款车，第一级别的问界 M7前悬挂用的是麦弗逊，高一级别的问界 M9 用的前悬是双叉臂。来进行一个合理的推测，问界 M8 的尺寸会更接近于 M9， 通过谍照以及车型定位信息来推测，那么它极有可能做成大5座，或者也会出一个 2+2+2 的6座布局，所以要预留出最多3排座椅的载重需求。这么一来，麦弗逊前悬挂上车的概率就更低了。结构更复杂的双叉臂，对于大尺寸的车来说，抑制点头、抬头的车身姿态更好，能保证一定的舒适性和稳定性。不上这个悬挂的话，大尺寸的车型由于自重原因很难做到一个不错的车身姿态，所以问界 M9 的4球头双叉臂悬挂上车概率很大。然后在 CDC 和空悬这两个硬件的使用情况上，大概率是和问界 M9 看齐了。为了更好的行驶质感以及配套更全面的智能化体验，叠加软件算法通过感知硬件，对包括空气悬架、CDC 可变阻尼减震器在内的执行硬件进行提前自适应的技术方案。所以，问界 M8 在底盘操控和舒适性方面的潜力和问界 M9 差不多。至于动力层面，华为那台超高转速的电机，上车概率很低，别有太多期待。而问界 M8 的后桥电机，大概率还是200千瓦的水平，还不太清楚最后是否会为了成本考量，而只在部分车型上用4驱配置。至少问界 M9 全系是4驱产品，如果问界 M8 想要做产品区隔的话，出后驱版本可能性更大，同时对能耗来说也更友好一些，个人感觉这么做更合理一些。毕竟，如果让 M8 走性能取向的产品的话，性能和能耗上都不会和问界 M9 有明显区别，但性能和能耗上至少保一样的话，消费者需求更大的还是能耗上的下降。最后一个看点，智能化层面，谍照曝光出来的车型，头顶是有预留激光雷达位置的。结合问界 M7 换新之后，
给了目前最顶的192线激光雷达 Max 版本车型之后，理论上问界要做智驾平权的话，192线激光雷达这套配置出现在问界 M8 车型上的概率就更大了。智驾能力也很有可能和问界 M9 看齐，拿到目前华为能做到体验最好的高速 NOA 能力，以及整体使用效果不错的城区 NOA 功能，这套感知硬件在问界 M8 车上标配的可能性也很高，而且使用效果和问界 M9 相比不打折。综合来看，问界 M8 和问界 M9 有一些相似之处，例如电池规格，例如智能感知硬件的应用等，但区别同样也很明显。问界 M9 给的配置都到顶了，52千瓦时大电池组加4驱系统，而问界 M8 可能是以2驱加42千瓦时电池包的方案为主，功率不砍，但调整了电机数量、保能耗和续航里程。不过，参考底盘用料和智能化配置，使用感受上，除了加速性能慢一点，空间略比问界 M9 小一些之外，没有太大的变化。价格层面，尺寸更小，少一台电机，能便宜5万。